2009那年确实是还挺特别的，因为那次的跨年不是跨到10，我就要唱一首歌嘛。然后当时其实是我做的还蛮勇敢的一个决定的，我突然改了《何必在一起》里面的歌词，说我们要在一起，让我爱着你，不管流言蜚语，我要保护你之类的。而且当时是跟娜娜一起。我们会在一起。当时我眼里全是他，那些尖叫声我都听不到了。我会爱这些人听一个听一个声音这么收的这么大声。好幸福啊，好幸福啊。我觉得我要做个勇敢对于真实爱情